冠后痰多、咳不停、胸闷，甚至得白肺。中医将你正确预防，远离白肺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朱大夫。最近呢，有很多粉丝来问，前前后后都快2周了，怎么还是一直咳嗽，而且嗓子里痰还特别的多，有时候呢还总是觉得胸口发闷，稍微的走多一点路就气喘的不行，并且呢看到网上很多人说自己感染后出现白肺的情况，所以大家就特别的担心，一直咳嗽不见好，还卡痰，是不是自己也得了白肺呢？要不要去医院做个肺部的 CT 呢？那朱大夫在这里要说一下，不是所有感染了新冠的患者呢，都非必要的情况下是不建议做的。二来呢，大部分患者呢，轻型症状会出现上呼吸道感染，像发热啦、疲乏啦、四肢酸软啦、咳嗽啊等等。一般普通型呢，没有侵袭到我们的肺部呢，就算是肺部出现了轻微的感染，也会慢慢的自愈的，所以也没有必要做 CT。那什么样的患者有必要拍 CT 呢？如果你阳了之后出现发烧啊、咳嗽啊，病程比较长，发热反复，还出现胸口发闷、呼吸困难等情况啊，特别是有一些老年人啊，需要警惕了。最近医院里来了好多，都是前期的时候症状比较重，1周之后，甚至是10多天之后啊，被家人发现突然之间呢，精神状态不是特别好，也没有说明显的咳嗽咳痰，就是感觉老人的精神状态不是太好。那这时候啊，也是需要去医院做那个 CT 检查的。那么一检查，大多数老年人都出现那个两肺大部分的感染，可能是出现大白肺了。那很多人呢听过白肺，却不知道到底什么叫白肺。其实呢，所谓的白肺啊，在中医上讲呢，就是肺脏痰湿过重了。中医上讲呢，肺为储痰之器，如果肺里痰太多了，就需要通过咳嗽、咳痰来清理痰湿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温肺化痰。如果不及时的将痰排出去，就会在肺脏里越积越多，我们的呼吸器官就会受到阻碍，出现呼吸困难的情况，还会觉得胸口发闷，再严重点就会出现白肺了。所以呢，由以上可知啊，先要远离白肺，重点呢还在化痰。像有的人呢，咳嗽的时候呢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，痰液呢比较粘稠。胸口呢也不舒畅，那就需要化痰清热了，可以参考清肺化痰丸。有的人呢只是干咳，基本上没有痰，嗓子呢又痒又痛，还比较容易盗汗，就可以参考百合固金丸。有的人呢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，痰液比较清晰，可以参考一个2陈丸。好了，讲到这里呢，你学到了吗？知道自己是哪种情况吗？如果你还是没有办法辨别自己的情况，可以找医生帮你辩证分析。